省的大停电。不过呢，经济部在9月30号一边讲推动咱整个大停电，就是讲电力条到位哈，他现在要把那个西部的5县市优先推动电缆地下化，我感觉这是很不合理。因为长久以来，这届是2届风台拢是伫西部去，不过这届梅西台风第宜兰嘛，造成很大的那灾害，尤其嘛大停电嘛，停不住，尤其三线这个电力条啊停多了吼。那中央政府也袂使为了2次台风，而推动在西部这边的城市咱的县市推动地缆地下化，我感觉应该优先以东部，是宜兰、花莲、台东这个先推地下化比较对。推动整个咱电缆地下化，只有5个乡镇，我感觉是它推动了台中、彰化、云林，还有高雄、桃园，都是西部的县市吼。西部中央山脉的阻隔，我相信这是会差很多啦。讲中央政府赶快把这个修正过来。我第宜兰县应该优先首波推动电缆地下化。县市来讲，拢民进党伫执政的，民党执政的台中，台中啦、彰化、云林、高雄、桃园，但是咱宜兰嘛民进党伫执政，我是希望咱的县长爱去争取，袂使甲咱宜兰的县民拢当作是三等国民。电话条断几啊百支，这真严重。电话条断遮济。爱借这个机会，赶紧来去争取会当甲这电缆线，会当地下化。电大卡的人，因咧规个家族来讲起，拢就难，对身体伤害足大。爱借这个机会，县长爱硬起来，爱去争取咱宜兰会当，互这个机会来甲电话条甲高压电。这电塔会当地下化。咱宜兰县是搞风塔的所以讲电线、电缆、电线杆地下化是一定爱去做的。宜兰县政府林聪明县长一定爱极力的去争取啦毋是什么物件拢去南部去啦。咱宜兰县的都一无所有啦。地下化有什么好处呢？会当发展现代的一个城市这个景观也好。佮伊的交通会真利便，安尼咧发展的时阵咱才有前途啦。而且呢，每一届风台落来遐规划费用是非常的庞大的。宜兰县政府欠225亿你必须要今日就去争取，甲拢调后摆若风台来减少真大的损失啦。你像即届三星倒规排啦，遐的修理费用都爱开偌济钱啊，是毋是开源节流都爱趁钱嘛。紧日来甲中央争取经费落啦，互咱拢地下化了后呢？城市的发展、交通的便利以及维修费用的减少，这是必然的，一定要做的。拜托咱林县长尽力甲中央争取。我想全面执政全面负责。然后咱林聪明县长，然后甲咱宜兰县议会议长，这个选举先忙提到倒。现在府会拢是民进党执政，但是蔡英文政府上任已经超过100日了，已经超过100天了。但是为什么？一寡重大这个投资拢无去咱宜兰县，我去想讲，是请咱的县政的这个立委，佮咱的林聪明县长，陈文祥议长，这3个人是爱全面去向咱中央政府来抗议讲咱宜兰县有啥物分呢？包括这个统筹分配管也好，还是讲这个3400亿扩大投资也好，完全都没有宜兰县。到底是恁甲中央政府是有啥物过节还是啥？为啥物咱宜兰县会像杨玉议员讲，咱是宜兰县是2等公民吗？统筹分配权5个县市啦5个县市已经是不增而且反减，而且咱宜兰县伫统筹分配权内底阮最新得到的消息是，咱宜兰县不管是用人口的比例，还是用总数的比例，拢是全台湾省，会使全咱中华民国分配率上少的一个县市地下化这个代志，我感觉宜兰是处于咱台湾的东北部，所以风台每一个风台拢经过宜兰这个宜兰县这个环境内底，所以宜兰县的电缆地下化绝对是咱全国爱上优先啦，
临床员做了无好，才无爱来补助。啊，若做了好，啊，你就拢爱来补助，毋则对啊。啊，所以讲这嘛，阮很大的形势啊。到底你临床员是做好啊做歹？中央政府就甲你拍分数啊，你才就甲你拍分数啊。啥物啊，就我甲你补助啊，对无？而且就是一件真基本的代志啊。所以讲临床员团长啊，你若必须要出来说明，硬起来啊，赶快去中央争取经费。县府硬起来，建设才会来，县府硬起来，建设才会来，县府硬起来。建设才会来。